听说今天去的地方好像是跟花园有关系还是什么？哦，这里有个剧院啊，好久没看了，留住了二字头开始的我，不愿承认。听说那儿有狗，有犀牛沟，我们俩一起去看犀牛沟，拜拜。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到了。谢谢，哎呦妈，慢点慢，谢谢师傅。到了，花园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你好。巷子口买了花，穿过沿街红墙青瓦，夕阳慢慢亲吻着我的白发，推开旧木门回到家。到时候会给你把你的脸码掉的。我真的很不适合，不行，我也要很文艺，重新来。漂亮。即将远去的二字头的周深，再见。你好吗，离开的人啊。
特意选蓝色的。我为什么会用故意呢？特意选的蓝色的。都还行，都挺好的呀。结束了，花絮已经播完了。他多大了？十岁。十岁了，大爷。你真的好大一只啊！我的妈呀！毁灭吧，赶紧来，累了。太黑了。哎呦哎呦！我很难搞。这是什么技能？他最喜欢。就这。不听话的江狗来了，江狗不愧是江狗，江狗来，很好很好。敷衍了我一下，不要打我。加油加油加油！加油！你俩换个位置是不是会更好一些？我可以换位置，他可以换位置。江狗，拿点面包吧。不，不用食物的诱惑，不要用爱。想看面包，对，或者是那个小龙王虾也行。嗯，拿小龙王虾吧，可以。今天的拍摄到此结束，感觉阵仗很大的一次。好啦，就在这个漂亮的地方跟大家说再见吧，希望我们每天都开开心心。耶、yeah, ！谢谢所有老师们的辛苦。哎，谢谢张哥，张哥走了，快看他，快看他走了，快看他走了。大哥，看一下他。好了，就这样吧，拜拜。